科学家发现首个共享轨道行星。这不是科幻电影中常见的反地球，即在太阳另一侧隐藏着孪生地球，虽然在现实中很难实现，但天文学家发现了类似现象，两颗行星共用同一条轨道。让我们进入新奇发现，位于年轻恒星系统 PDS70 中的特洛伊行星。 PDS70 星系距离地球大约370光年，主星是一颗仅540万年历史的婴儿恒星，比太阳年轻得多。在这个系统中，天文学家之前已经通过直接成像技术发现了两颗气态巨行星 PDS70b 和 PDS70c， 这是首次通过望远镜直接拍到的系外行星图像。更惊人的是，最近研究人员在 PDS70b 的轨道上检测到一颗小型天体，这个天体位于拉格朗日点 L4 或 L5 位置，也就是说它与 PDS70b 共享同一轨道。它似于木星的特洛伊小行星，小天体与木星共享轨道，且位于木星前后60度的拉格朗日点上。拉格朗日点是两个大天体间的引力平衡点，在这里小天体能保持相对稳定的位置。例如地球和太阳之间 L2 点是詹姆斯韦伯空间望远镜的家，而在木星的 L4 和 L5 点则聚集了大量小行星，被称为特洛伊小行星。此次发现的 PDS70b 轨道上的新天体可能类似于木星的特洛伊小行星群，但其质量大约是月球的两倍，相当于地球质量的 4% 至 5%， 比特洛伊小行星群大得多。共轨现象不仅揭示了行星系统的多样性，也让我们更好地理解地月系统起源理论。科学家认为，地球的月亮可能是由于另一颗小行星推伊亚在地球拉格朗日点形成，并最终与地球相撞形成了月球。这次发现的 PDS70b 轨道上类似特洛伊的天体或许会走上相似命运，最终可能会因轨道不稳定与 PDS70b 相撞或被甩出轨道。 NASA 路西探测器已经在前往木星特洛伊小行星群途中，将在2027年抵达木星 L4 点，继续探索共轨天体奥秘。此次 PDS70 系统中的新发现让我们意识到，共轨现象可能普遍存在于不同星系中，只是我们还没有找到更多的例子。未来随着望远镜技术提升，或许还会发现更多类似共轨行星，甚至类似于太阳系中特洛伊小行星群的天体。